各位高工局的先进科学长哈，那接着我们来谈一下检视验的流程，还有它的标准哈。主要哈，我们会讲一些试验依据的标准，这些标准里面怎么去规范我们做试验，或者是怎么去做取样。那首先我们来谈一下哈，那个常用的试验标准哈。常用的试验标准其实最主要是 CNS，中华民国国家标准。以前叫做中国国家标准，那后来就改成中华民国国家标准。这个就是我们最主要要依据的，在采购法里面就有规定说，如果有国际标准或者是国家标准，应该从其规定。那所谓的国际标准就是 ISO， 那国家标准就是 CNS。可是这一点哈，其实他定了这个法以后，对我们其实是绑手绑脚。基本上在我们土木工程里面哈，其实我们很多东西不会用到 ISO， 大部分会用到美国的标准，或者甚至日本的标准 JIS， 或者是现在欧盟的标准1的那一些，那很少很少用到 ISO。 那 CIS 其实基本上以我们土木的话，它都抄 STM 或者抄 HTO， 可是它改得很慢，所以它通常都是旧的东西，其实不太适用。那可是问题法定在这边就很麻烦，就很麻烦。那其他的哈 ，STM 的话就是美国材料试验学会的一个规范，那 HTO 就是美国州政府公路这个协会的一个规范了哈。那其实这个各位应该都蛮清楚的哈。那接着我们来讲试验标准哈，它是怎么选用？其实选用试验标准哈，有它的规定啊，就是它要照到我们的工程图说指定的方法去选用。好，图说里面一定会指定你怎么去做试验，依照哪一个标准去做试验。如果说你同样一个试验用不同的方法，在不同的条件下做试验，其实会有不同的结果。那差异的程度当然有些蛮敏感的，有些不会。那比如说我们这边来看，如果是水泥混凝土，水泥混凝土你在不同的环境下去压，不同的温度下去压，其实抗压的结果不会差很多。可是那个试底本身的含不含水哦，其实它就会影响它的试验结果。好，那比如说干的试体，其实它的间接力就是说它的反热力它比较大，它会拉得比较紧的所以它压出来的强度就会比较高。那如果有水的话，它有润滑的作用，然后它会有一些孔隙水压，那会造成使它的试体压出来的强度比较低。那所以说干压的试底它的强度会高一些。那沥青混凝土就不一样啊，沥青混凝土其实本身就不含水，可是它受到温度影响很大。那我们知道沥青如果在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它是比较粘稠的，甚至它在室温底下它是硬的，那它的粘度比较高，那一直加温它的粘度就会降，它会变得比较粘，比较水，那才能去做施工。那试验标准里面它有它的架构，那这是我们 CNS 的架构。那有这么多东西啦，适用的范围、方法、要义、名词解释，然后设备。好，设备里面就会把我们要用到设备的一些解析度、一些准确度的要求会定进去。那在我们做认证的时候，这些都要达到它的要求，而且要证明我们的仪器有达到这些要求。那接着试样的一些准备，然后会做一些，接下来就是试验一步一步，它会写得很清楚。那最后会有试验的有效位数，到底要计算到怎样的有效位数，报告里面要怎样去把一些重要的东西，哪些部分是必要去把它报告出来的。那另外后面会有一个精密度跟偏差，对试验其实蛮重要的，就是说看我们的试验的人员是不是合格，就必须去测试这个精密度跟偏差。那精密度跟偏差它两个不太一样，精密度叫做 procedure， 那它是重复试验结果之间的差异，就是说你如果去打靶的时候，你打的靶如果你打了三颗子弹，结果三颗子弹它落的位置都在同一个位置，这时候精密度很好，可是这三个子弹打的位置如果离那个红心很远的话，
它静谧度很好，可是它的偏差很大，好，主要这差别是在这边。那偏差的话，就是说它试验结果跟正确值之间的差异，好，就是说你如果打的全部偏在靶的外侧，好，那可是它很集中，那叫做静谧度很好，可是它的偏差很大。那个材料检验之前哦，一定会做一些抽样嘛，哈，抽样完了以后才会去做试验嘛，哈。抽样的时候会先决定取样的范围，还有取样的件数。可是这一部分其实在我们规范里面应该都会很清楚的定义，啊，清楚的讲说多少核量要取多少件，哈。那可是取样的位置在规范里面就不会写。其实取样的话大部分都会用随机抽样，可是其实各位跑了这么多工地其实也很少用随机抽样，啊，大部分可能都是下面这个所谓的利益抽样，就是我决定抽哪里就是哪里，哦，一般来说，哦，比较没争议要用随机抽样，啊，比如说你一个路面，其实路面整片其实都一样的，那在基本上这一部分应该是要用随机抽样。那随机抽样又可以分为这三种，哦，简单的随机抽样、分层随机抽样还有系统的抽样，哦，那大部分会用到简单的随机抽样，哦，这个大家比较清楚，哦，就是说你总共有大 N 件，哦，从这个大 N 件里面取小 N 件，哦，比如说你总共今天有100件，然后你抽了3件出来做检验，哦，那这一部分，哦，其实是，大家常用的，可是其实有时候有一些问题。那另外还有分层随机抽样，分层随机抽样就是把它先分层，比如说我们今天要在那个 AC 送到现地，那我们想说要知道在它的那个卡车上面它的温度，这时候我们可能会用分层随机抽样，就是说先切好几个等份，那每个等份抽一点去测，那这个东西就是说你有大 N 件先把它均分成小 N 小 P，那每一小批随机抽一件，随机抽一件，那这个一件当然就是用随机乱数去取的，那另外有一个叫做系统抽样，系统抽样就是说先把它分成 N 组啦，那每一组有 K 件，那你前面的 K 件随机取一件，那以后每 K 件取一件，这么讲，比如说你全部有100件，我们要把它分成5组，那除以5的话每组是不是有20件，那20件前面1到20我们先随机取样取一个，比如说我们乱数算出来可能是5，那我们取第5件，那接下来再下一个我们取第25件，再过来我们取45件，就是这样子，所以这样子系统有系统的一直抽样下去。可是有系统的抽样有会有一个问题，比如说你在工厂生产的时候，它同样在这个阶段它同样会出一个问题的时候，你每次可能刚刚好又去抽到那个位置，同一个周期都会去取到错误的东西，那个就会产生另外一个问题，所以说随机抽样有它的一些技巧啦，有些它适用的范围，那有这三种，那个别有它适用的范围。那另外一个叫做利益抽样，利益抽样就是要有专业判断的时候，你会决定说该是取哪里，比如说混凝土的钻芯的时候你一定要取一个破坏最小的地方，那比如说你的大梁，你如果真的今天要去取大梁，那你大梁绝对不可能去取中央下方那个地方，那 moment 最大你绝对不能去取那边，那所以说就要小心，那这一部分就是所谓的利益抽样，取到样品以后就要送到试验室嘛，那到试验室以后就会做一些处理，那比如说他会先缩样，缩到要试验的量，或者是有些试品他要做裁切，有些要做烘干的动作，利益要做烘干，有一些要做养护，要先加水去做养护，那接着养护完了以后接着就做一些试验，试验完以后当然就是计算分析师做报告，然后审核，然后发出去交到委托者，那接着是谈到规范它是如何去规定材料还有它的施工品质，然后那材料规格的话，通常我们一个规范一个标准它会去定材料的品质特性还有
规格界限值。那这两个部分哦，其实不见得两个都有，哦，有的标准里面会写到两个都会写到，那有些可能只有某一个，哦，那品质的特性属于比较地性的一些规定，哦，比如说我们在 CS560，哦，就是我们钢筋混凝土用钢筋，哦，那它有规定到说钢筋的外观应该整齐，两端要切齐，哦，不得有不利于使用之缺陷。那这个讲的就是品质的特性，就是一个定性的描述，哦，就说就是要这样子，哦，亮眼睛看它必须有这一些，不能有哪些缺陷，哦，另外里面会规定到比如说 SD280 它的降弧强度280到420牛顿除以 mm 的平方，哦，那这个就是规定的规格的界限值，哦，它有下限有上限，哦，那就是一个定量的规定。那当然这个定量的规定就必须去用一个仪器来做抗拉的动作，哦，那检验的时机它也会规定，哦，比如说料源做检验，或者是进场的时候做检验，或者是施工停留点的检验，哦，那各个检验的时机其实代表它做出来的试验结果所代表的情形其实都不太一样，哦，那另外有检验的数量都有规定。在我们营造界大部分都用第一个，哦，就是说若干量抽一件，哦，那这一部分，哦，其实抽样的误差比较不稳定，哦，因为你只抽那一件，哦，你这个量就只抽那一件，哦，那比较容易有偏差掉，哦，那另外在品管界，哦，其实比较常用每批抽几件，哦，就是说一批他抽个几件来，然后最后可能做平均值来做判断，哦，那这个是品管界比较常用的。可是这个拿来验收，哦，就会比较困难，所以我们大部分都用第一个的，哦，那试验方法的选定，哦，有标准的方法也有非标准的方法，哦，那大部分标准方法我们用 CS 一开始有讲，那可是有时候 CS 没有的时候，哦，就会去参照其他的标准，哦，那比如说路面的平整度检验，哦，其实现在大家用的方法可能都接近都是用三米直规，可是其实各位的方法里面并没有写到说怎么去做，都没写怎么去做，就直接写三米直规，然后是规定一个值，然后去做。那公路局的方法比较不一样，我们用标准差去做，哦，基本上其实这个方法是参照日本道路协会的方法去提出来的。那基本上有一些方法你没有的时候，哦，你就去找一些国家其他国家的一些标准，我们把它定进来，定到我们的规范里头，哦，成为一个契约的文件，哦，那试验结果，哦，当然就要做一些统计分析啦，哦，可是统计分析有它的技巧在，哦，其实在工程界也不常用啦，哦，就是说当然大家只是看合不合格啦，哦，就看最后合格基准判断判断合不合格，其实比较少去做统计分析啦，哦，可是统计分析其实有它的重要性啦，哦，那另外比较重要的就是不合格后面要怎么处理。我们现在先讲一下，哦，试验报告里面有哪些内容，哦，那其实一个试验报告来，哦，各位应该都看到很多了，哦，只不过各位重点可能都在判断说他的试验结果合不合格，哦，合不合格。那如果合格的就是大概都会盖一个章吧，哦，在这边说判定合不合格这样子，哦，那可是其实，哦，这里面有很多资讯在里面，就是说里面会有一些什么取样者一些资讯都要写出来了，哈，哦，那这个给各位参考了，反正讲义各位有啦，以后看到报告的时候可以稍微对一下，哦，啊，再花点心思去看看里面的一些资讯，哈，哦，拿到报告以后要怎么去做后续的处理。当然收到报告你一定要确认试验报告的正确性，哦，那看看工程名称委托单位这些是不是你的工程，是不是你去委托的，哦，有时候你拿到不是你委托的，是厂商自己去委托的，哦，可能又不一样。那样品的编号，那是不是你送的样品，哦，啊，报告的项目结果是不是你要的，哦，要注意它的合理性，哦，接下来可能会做一些计算分析啦，可是这一部分可能我们现在的工程界，哦，大概都比较不会做，哦，可是其实，哦，这个蛮重要的，就是说你要去做一些统计分析，你才知道说，你买的这些料它到底它的稳定度怎么样，
哦，那是不是它在什么时候它有一些变化或者怎样，我们会对它有一些了解。哦，我大概只有一个东西比较会做，就是我们的那个混凝土圆柱式底的抗压，那抗压会做一些管制图，哦，会做一些统计分析的。哦，那接下来当然是做一些判断，哦，那跟那个规定指的做一些比较，因为我们试验报告里面，哦，其实大部分不会写规定指，因为规定指是规范里面规定的，那里面其实不太会写，那我们就要把规范拿出来跟它比对，哦，看它合不合格，然后接下来合格要验收，不合格当然要做不合格的处置。那不合格的处置其实就有蛮多动作要做的，哦，那一个东西只要一不合格，接下来当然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换掉，哦，如果可以换掉的话当然就是最简单就是换掉，那可是厂商，哦，其实他都不愿意，哦，他当然要做复验，可是复验，哦，基本上必须确定你是不是有规定到可以复验，你如果规范里面其实我们的企业文件里面没有规定到这个材料可以做复验，那就不能去复验，不合格当然就是叫他换验，哦，比如说 CIS560 这个钢筋里面它就有规定，哦，它如果不合格要重做两次，就是说你有一个东西不合格你要取两个样品再去做，做完以后这两个样品都要合格才能做验收，哦，基本上这个东西有好几种做法，哦，有的它会规定说重做两次都要合格，有的会规定说重做两次平均合格，哦，所以说不一样，那其实它的合格的几率意义就完全不一样，哦，比如说我们这边来看，哦，复验可能一直抽验到合格的，一直抽验到合格，哦，一定会合格，哦，就是跟那个寡久呢一定会合格嘛，哦，那我们比如说材料试验的合格率是50%，我们先假设它是50%，哦，抽验一次不合格或者是合格它的几率当然是50%，可是你如果第一次不合格再抽一次，好，哦，那第二次合格的时候那就有75%的几率了，哦，那你如果抽了两次不合格再抽一次它的几率就会提高到87.5%，好，哦，那所以说你一直抽到最后一定会合格，会接近99.999%这样子，哦，那所以说不能无止境的一直抽下去，哦，如果刚刚那两个方法都没有做，接下来可能会用一个更准确的方法去做确认。再比如说，哦，混凝土圆柱试底不合格的时候，哦，我们会去做专心。基本上专心的试底就是现地的试底，哦，那现场的试底拿出来压，应该是比较接近实际的东西嘛，就是用这个方法。那另外还有一些会用施工改善，啊，比如说路基主管要是路不够当然就是再滚压，然后做到合格。那另外会用补强的方法，就是常驻基桩，哦，基桩不够当然就是可能会用补桩，哦，那另外最后一个方法就是拆除重做，哦，其实中间可能还有一个方法啦，就是他可能会做鉴定嘛，哦，做鉴定，哦，那当然那个是另外一回事啦，哦，那还有一个方法是减价收售，啊，那减价收售在政府采购法里面是有规定，可是它的规定，哦，就是说不妨碍安全及使用需求，没有减损一些预定的效果，哦，这时候可以减价，哦，不必拆换，而且拆换或者有困难的时候可以减价收售，哦，那这部分其实基本上，哦，就会有一些行政的措施要做了，哦，那有一些减价的动作，哦，那其实契约里面应该大概都有规定的，哦，要减价多少，哦，要罚几倍的罚款，哦，那另外再讲到，哦，其实我们现在的规范很多都是一刀两断的啦，就是说它是一个就是直接就在那边切掉，哦，规范值以下不合格以上就是合格，其实那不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其实减价的规定，哦，列到契约里面会比较少争议，在我们公路总局里面就有一些东西都有定到减价，哦，那其实这是一个很好方法啦，因为定进去以后可以减少很多困难，哦，那比如说，哦，传统式的大概一刀两断，哦，来到这边就是全部付款，哦，这边就是不合格，哦，接下来就是不合格的机制，那三段式的话就是有一段在这边，哦，比如说像我们的混凝土圆柱抗压不合格，哦，
这个点是在 0.9 FC/Plan， 好，小于 0.9 FC/Plan， 我们认为它不合格，好，它必须做后处理，好，就不合格的处理，好，不管拆除重做或者是怎样，好，那在中间这一段0.9到1倍的 FC/Plan， 在这一段，好，我们有一个减价收售，好，减价收售，那大于 FC/Plan 当然全额付给厂商，好。那国外已经实行很久，它有一个奖励式的，比如说我们那个路面平整度的那个东西，在美国哈，其实它基本上它那个用他们的国际超度指标就 IRI 值啊哈，它的 IRI 值它会去定到某一个小到某一个值以下，它就开始有一个奖励式的付款，那它的付款就会比如说110%、115%，你做的越好，它就给你更多的钱啊。那这部分在我们台湾目前是没有的，目前没有，或许以后有可能的哈。那这时候才能奖励到厂商哈。那接着是一个个案的讨论哈，个案讨论我们是用那个混凝土圆柱抗压试体，混凝土抗压哈，其实它引用的标准有好几个，它会从一开始品质的规定 CS3090 预拌混凝土，哈，预拌混凝土有它的产品的规格哈，那取样会依据1174哈，新半混凝土的取样的话，那制造跟养护会按照1231哈，那盖瓶，那试验是1232哈，就是说抗压哈。那首先一半混凝土 CS3090 里面哦，它会规定它的取样的频率哈，比如说120方啊取一组啊，那要用1231去做制造还有养护哈。那只不过哈，其实这要回归到各位的规范啊，规范的规定不见得是这样子啊，不见得是120八，哦，可能会不一样哦。他会讲到是说有组合样品，哦，每一组制作2件以上的试样哦，那它的试验结果哦为同一样品所制造的试体规定强度的平均值啊，比如说我们车子上卸了2堆。那这2堆哈，每一堆都叫做个别样品，那把它混合起来拌均匀，就变成组合样品。那它是说要有组合样品去取样，取2件以上，好，做2个试体以上，然后去做抗压完以后，平均得到试验结果，好，那它的试验结果就是这2个值320、340去做平均出来330，就是我们的试验结果。那这个是讲到刚刚讲的那个个别样品还有混合样品的哈，那个别样品通常是在判均匀性，好，会比较用个别样品做，好，去做试验，比如说这个做一个试验，这个做试验，这个再做一个试验，这3个去判断它样品的均匀性，好，那从这例子来看会看得比较清楚哈，在它规定是说连续3组的强度试验结果要大于 FC/Plan。好，那任何一组的强度要大于 FC/Plan 减掉 3.5 MPa。 好，那另外如果我们大于350的是变成这样子，要大于等于 0.9 FC/Plan。 这个是3090的规定，不是各位规范的规定，各位规范的规定没有这么复杂，那3090它规定的蛮复杂，那在这时候它很复杂的时候，它计算就有一些特别的地方，比如说你做了2个试体，好，你每一组都做2个，那这2颗试体平均得到它的试验结果，32、34加起来平均变成33，得到它的试验结果，好，那它有讲到哦，连续3组的试验结果的平均值要大于 FC/Plan， 那我们的 FC/Plan 28 MPa， 好，连续3组1、2、3平均得到这个，好，33、34.1、29平均得到这个，啊，那一样，这3个1、2、3平均得到31.7，好，那一样这样子下来以后，哈，他说连续3组要大于等于 FC/Plan，好，这一些哈，连续3组的移动平均嘛，好，这些32大于28，31.7大于28，可是这个不合格。26.9小于28，好，所以它不合格啊。那它另外一个是说，任何一组的强度要大于等于 FC/Plan 减掉3.5，好，减掉3.5就24.5，好，那这一排看下来，这边都合格，
这个不合格，24.4这个也不合格，所以它的合格判断基准就比较复杂。那另外取样的话，就会用这个1174了哈。那在这边有讲到说范合基的均匀度了哈，范合均匀度要用卸掉15%跟卸掉85%这两个个别样品去测它的弹度，去比较这两个的试验结果哈。那这个那各位参考了哈。另外哈，这个是讲到说它的卸料我们怎么去取样的哈。那它是说哈，每盘半坨的混凝土卸出的1/4到3/4以一定间隔取两次哈。那这个东西是这样子，你的卸料从这边一直卸下来哈，一直卸，卸到1/4，卸到1/4，一直卸卸卸卸到这边。那他说1/4到3/4，那这一段我们做两个以上的取样，那在这边取了三次，啊，1/4以后取一次，差不多到1/2的时候再取一次，在1/4之前再取一次，这三个混合半均匀，啊，这就是我们的取样，啊，这个哈，啊，就讲到养护了哈，养护在我们讲混凝土的时候我们会再讲，啊，到时候我们再把它讲得比较清楚一点。这边我们就先跳过去了啊。其实哈，我们那个圆柱试体哈是15×30，然后就是6英寸大小的直径哈，其实是蛮大颗的哈。那各位到实验室的时候就可以看一下哈，那试体其实蛮重的。好，那其实他们这是美国的规范啦哈，抄他们的。那他们的人体型比较大嘛哈，那当然他们对他们来讲是轻松的，可是对我们来讲其实蛮累的哈。啊，其实我们现在也碰到一些问题啊，就比如说有一些女生考进来的话，她就很难去做这些试验了哈。其实哈，在 ACI 它有一些论文，它有讲到了6英寸跟3英寸的试体长度其实是没有什么差异的了哈。其实我们应该是可以把那个试体变小了哈。那对节能减碳也有它的好处哈。那另外导石的导放有一些要求。啊，这些是养护啦，哦，后期养护。那实验室我们就可以看到养殖池啦，哎。那另外有一个是工地养护，这个我们后面，我看后面再来谈啦，哈，哦。那运送试体当然有它的规定啦，其实有一些要就是要把它妥善的保护啦，哦。那它有一些时间的要求啦，哈，哦。有一个很好笑的案例，哦，就是说我们工程哈，哦，我去做专心啦。那专心吃完以后，试体压出不合格，他就解释说，因为路太烂，造成他的试体在运作的过程有碰撞，那所以说不合格，其实规定这么明确，没有什么好讲的了。那试体的盖品有好几个方法啦，现在各位看到的大概最多用石膏盖品啦，那我们这边比较常用直接用膜的，用这个膜，直接把它膜。那抗压的话，其实它有很多规定啊。这个到实验室大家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那这个面它会有一些平面度的要求，抗压的面要平，要铅直啊，所以压出来才会正确哈。这都有它的要求了哈。后面有一些实作哈。那怎么去量它的直径，还有它的高度啊？那刚刚也讲过了，其实施压的时候强度会比较低，干压会比较高。那另外其实这个有它临期的一些要求，比如说你28天要做抗压的试体，其实它的容许误差最多是正负20小时，你超过这个正负20小时其实就不能称为28天的临期。那另外抗压有速率的要求，那现在都电脑控制的，它就直接控制这个速度了哈。可是问题是电脑控制对控制哈，我们不晓得它是不是正确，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啦。大概各位也看过以前的抗压机了哈，那以前的抗压机直接人工的哈，其实那有一些技巧在里头哈，有一些方法，可是它没办法作弊。好，可是现在这个东西其实是可以作弊的啊，只要在后门开个层次、开个门哈，其实太容易了，要作弊太容易了哈。这边是讲到那个试体的高度，
是比高度它有个修正哈，如果你是比它高度跟直径的比不是二比一哈，它就会做一个修正。越短的试题，它的修正系数就越小哈。其实这个是长径比的问题啦哈。那另外在 ACI 里面，其实它就有讲到哈，比如说立方试题，立方试题它的长宽高都一样嘛哈，比如说都是五公分，它压出来长度会比圆柱试题高15%哈。那报告有这么多的项目哈。那对各位来讲，可能都看到抗压长度，看它合不合格。其实它里面有一些专题在里面，它怎么破坏，然后就说这些破坏的形态，其实每个破坏的形态都会不一样。基本上是有这些讯息在里头啦哈。最后这个结语啦，因为我们在实验室工作啦，就是说我们做实验哈，最好要有这些技巧啦哈。那只不过老王卖瓜啦，自卖自夸。